妈，我要吃饭。我马上做。
火锅来了。外边下雪，屋里吃火锅刚刚好。哎，下来了，地瓜和芋头，这边还有肉，沙滑也好。看好没有？没有看到熟的青笋，看到的都是生的青笋。下滑。还要给萝卜，啊，好热。好烫，好烫呀！有没有青笋？你要不要试油点？